金庸小说里面有很多专业人士，除了武功高强以外，还包括专业突出的医生、棋手、音乐家、书法家、画家、商业人士、收藏家、运动员、教练员，比如赛跑、举重、拳击、摔跤、游泳等等，文学家、管理者等等。我们律所为很多这类专业人是取得了杰出人才和国家利益豁免绿卡的批准。当然，用灭绝师太的话说，英雄好汉不能是自封的，需要有认可，有在本领域公认的成果和贡献，有相应的证据。在这里举一个例子，蝶谷医仙胡青牛，医术通神，治好了无数病患，可是因为医患矛盾，和他的太太王南姑在毒理学领域是包括动物学、化学、分子生物学、生理学等方面知识的交叉学科，有突出成果，两个人难逃江湖恩怨，双双被金花婆婆寻仇杀害，遗体还被悬挂在树上。他的妹妹胡青阳则被名门正派的华山派掌门先于通欺骗而身亡。如果他们移民海外，像金花婆婆、紫山龙王这样冒用身份，而且在波斯故国想来也难以办下出生证和护照的恶人，就难以追杀过去，就可以避免祸患。那么胡青牛怎样办杰出人才移民呢？首先，他有对本领域的突出贡献，不仅是临床医生，而且对医学研究有多年钻研和成果，对前人的理论有发展，符合 significant contribution to his field。 然后他还有十余种著作，包括子午针灸经、带脉论，还有后来交给张无忌的医经等等专业著作，符合 authorship 的条件。接下来，当时虽然没有报纸和微信，但是蝶谷医仙的名头在江湖之上无人不晓，即使不算媒体报道，也可以符合 alternative comparable evidence。 胡青牛行医几十年，医术极高，符合 sustained national acclaim top small percentage。 有众多被他医好的病人，可以获得推荐和证言，他的医学工作明显是对大众有益的，在这方面也符合条件。至于评判他人工作，获奖，知名组织成员，担任重要职位，商业成功，工作展示等等，他如果想要也都很容易。胡青牛一人申请就可以带上他的夫人王南姑一起完成移民。当然王南姑自己也具备条件能够独立办理，但是作为一家人并没有这个必要。他的妹妹胡青阳如果需要也可以办理亲属移民。胡青牛的医术和当代的科研人员以及医生当然有些区别，但是道理是相通的。我自己在做律师以前有马里兰大学的有机化学博士学位和在 NIH 的博士后科研经历，我的理解是中医在当代经过科学研究有了更好的理论和说明，因此被大家更好的接受。比如说银杏、陈皮可以调血脂，降低血管脆性，如果用肺经、肠经、性温、胃肝等等理论来解释，很多人不懂也不容易接受。但是当代研究理论解释银杏、陈皮等等药用植物里面含有很多黄酮类化合物，结合胃糖苷可以调整代谢，调控基因表达，就像紫杉醇来自于药用植物可以治疗癌症一样。这就是科研人员和社会大众能够更好的理解和信服的理论。胡青牛不是一个人在战斗，对于侠客行里面的武林人物来说，不用担心请喝腊八粥的巨大压力，以及喜怒无常随意杀人的谢烟客之流带来的危险。对于笑傲江湖里面的琴棋书画眉庄四友来说，办了移民以后可以不用继续担任看守，能够专注于自己的专长和爱好，如尼采所说，成为你自己，如桃花源记，不知有汉，无论未尽，如归去来兮辞，既要调以寻鹤，亦其趋而精秋，如庄子南华经，泛若不系之舟，如舞灯会圆，自由自在。除了脱离江湖恩仇以外，即使是柯镇恶、裘千尺、陆乘风、谢逊等等残疾人也可以有 Americans with Disabilities Act ADA 的保护，在生活工作和出行方面有更多照顾和方便。医生本来是高收入而且被社会广泛尊敬的职业，但是在金庸笔下，除了胡青牛以外，平易指、苏星河、程灵素、天竺僧等等医学人士都遭遇了不幸结果。这些人各有专长，生活在古代是没有选择，只能面对注定的命运。平易指面对日月神教，苏星河面对星宿派的师弟，
程灵素面对毒手神霄师叔石万琛，天竺僧面对突然出现不讲道理的李莫愁，连大雪山下面试镇里的医生都被雪山派掌门威德先生白字在随意杀害，而白字在并没有因此得到相应的惩罚，只是被短时间关了一阵就又出来了。昆仑派掌门和太冲的第五个小妾生病，也随意绑票了若干医生来诊治。如果生在当代，可以根据自己的想法和爱好，有更多机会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值得注意的是，胡青牛以及后世的医生和科研人员、专业人士，在为了移民用途描述自己的工作和成就时，需要注重于原创的科研成果或者专业成果，而不是开过多年门诊、看过很多病人、做过多年日常的实验、工程、生意等等。如金庸小说里面描述的，胡青牛常年隐居，前来求医之人虽然络绎不绝，但人人只赞他医术如神。这些奉承话，他于20年前便早已听得厌了。其实他毕生真正自负之事，还不在医术之精，而是于医学大有发明创建，道前贤者之所谓道。这一点很重要，在这方面的材料表达准备好、叙述好、证明好，就可以获得杰出人才 EBEA 或者国家利益豁免 NIW 的批准。资讯由新卫明律师事务所提供，供教育和交流目的，不作为具体的法律建议，欢迎来电来信询问详情。Email info@nwmlaw.com 网址 www.nwmlaw.com。 我们有多位毕业于世界名校的理工科博士，我们有自己申请绿卡和签证的亲身经历，包括杰出人才 NIW 亲属移民，我们有科研经验和能力，可以直接阅读明白申请人的论文和工作。关注我们微信公众号美本美高留学指南。